理想车友们有没有注意过自己的安全带啊？就是每次乘客系完带解开的时候，都会啪叽一下打到咱们的 B 柱上面，产生噪音。而且时间久了，可以看到自己的 B 柱啊，全部是擦不掉的划痕，特别影响美观。我们可以安排这款液态硅胶的安全带保护套，软硅胶的材质随意扭曲也不会变形，太阳暴晒过后也没有任何异味，而且的话它是不带任何背胶的。装上过后的效果可以看一下，非常美观贴合，就如原车自带的一样。在每次回收安全带的时候就不会发出噪音了，同时也保护了我们的这个 B 柱。有需要的理想车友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，可以给你的爱车也安排上。